健康好吃的小零食谁都不嫌多。今天小编陈一为小伙伴们安利一波 Costco 的人气美味干果，爆款冻干榴莲，抢手芒果干，解腻好吃西梅干，营养美味全方位。 Costco 2021人气零食推荐第三集，好吃干果汇总。视频开始前，别忘了点击红色按钮关注我们的频道，点击右下方小铃铛就不会错过更新了。杏干，好吃又营养的杏干试过没？这是被晒晒圈强烈推荐的一款 Costco 杏干，纯天然杏果脯， gluten free， 无化学物质、色素添加剂，无糖添加，原果的香甜味，味道口感棒棒的。杏干帮助肠道蠕动，也有降血压的作用，对眼睛也有益处哦。综合果干，居家旅游必备小零食，非综合果干莫属了。里面一共有三种混合口味，每个小袋里有蔓越莓、杏仁、核桃、山核桃仁、瓜子、葡萄干等，有针对强健心脏的干果搭配，也有增加 Omega 3的营养组合。早餐吃麦片也可以把干果加在里面，快手营养美味 get。 蜂蜜烤制综合果仁，原味和海盐口味的综合果仁吃腻了，来点蜂蜜烤制的怎么样？晒晒圈的小伙伴也在推荐这款果仁哦，一大罐绿胖子，里面含腰果、核桃仁、开心果和美国扁杏仁，全都适合亚洲人的口味哦。 Costco 自营品牌核桃仁， Costco 自营品牌的核桃仁分量十足，一袋就足足有三磅，而且质量很高，碎渣不多，吃起来很方便。除了当零食，晒晒圈的美妈们还想出了各种美味吃法，糖烤核桃仁、核桃虾，甚至做成核桃酥、养生核桃芝麻糊，美味立马提升一个等级。扁桃仁海苔片，海苔的清香，扁桃仁的酥脆，结合在一起就是健康美味。小伙伴们纷纷晒货这款扁桃仁海苔片，说吃到嘴里的是原材料的真实味道，还带一点点咸甜味，油分来自扁桃仁，吃多了也不腻，每一片有大拇指大小，非常适合边看电视边和大家分享哦。坚果小饼干，吃货不二之选，好吃又低卡的坚果小饼干了解一下。晒晒圈的粉丝吃过都说好吃，坚果满满，价格便宜，而且还有独立包装，芝麻、葡萄干、绿豆、南瓜子等干果强强组合，吃下去脆脆的，满嘴坚果香，口感像芝士饼干，当下午茶刚刚好。冻干榴莲， Costco 有卖冻干榴莲，晒晒圈的榴莲粉开始不淡定了，纷纷晒货，自然甜味，没有加糖，口感脆脆的，慢慢就融化在口中，榴莲浓浓的香味弥漫在嘴里，总之巨好吃，有小伙伴一下子就抱了三大包回家，爱吃榴莲的大家不要错过了。有机烤栗子，你还在为如何剥栗子而烦恼吗？ Costco 的有机烤栗子就能帮到你，一盒六袋，每袋200克，价格实惠，晒晒圈的美厨娘亲自检验，没有一颗坏果，香甜软糯，超级好吃。这款栗子用来做菜也相当方便，板栗烧鸡做起来。有机芒果干，小编晒货一直回购的 Costco 自营有机芒果干，没想到激起了一波芒果粉。这款芒果干用有机新鲜的芒果制作，果香淳朴浓郁，而且由于芒果果肉位置不同，果味也不一样，有可能这一块吃起来很甜很满足，下一块就是带着让味蕾复苏的果酸，这一块还有点水分的粘牙，下一块就是干燥的刚刚好的嚼劲，唯一的缺点就是太好吃，完全停不下来。 Costco 自营加州西梅干，这款 Costco 自营加州西梅干没有果核，果肉厚实，吃起来有一些水分，属于半干果脯类型，口味酸酸甜甜的，很好吃。另外，西梅干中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，推动肠胃蠕动，火锅、烧烤吃多了，肚子胀胀的，西梅干就能帮你排清烦恼了。好了，本期的 Costco 2021人气零食推荐第三集，好吃果干汇总就到这里了。小伙伴们喜欢哪款果干呢？你们想看哪些关于 Costco 的影片呢？欢迎留言告诉小编。如果喜欢本期视频，请点赞、关注、分享，更多有趣实用的北美内容等你来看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